北京传统特色家常菜炒合菜，我只教一遍。起锅烧水，下入粉条，水开超发20秒，把粉条烫软即可捞出。加少许酱油上色，适量清油，搅拌均匀，防止粉条粘连。锅中油热，倒入打好的鸡蛋3颗，把鸡蛋炒散炒香即可盛出备用。接着下入葱姜蒜干辣椒，炒出香味。下入绿豆芽，把豆芽炒出水汽，炒至断生。放入炒好的鸡蛋、粉条、韭菜，调味加盐、味精、鸡精、白糖、13香、生抽，把调料和配菜充分翻炒均匀。淋出锅加少许香油增香，翻炒均匀。这道家常炒合菜就制作完成，即可出锅装盘。做法简单好学，保你3碗米饭都不够吃。